继续带你来关心天气。今年的第14号台风小犬，气象局预测路径有往北修的趋势，也就是说，对台湾的影响可能会加剧。同时，气象署也预估最快在礼拜2清晨就可能发布海警。而受到台风环流的影响，包括了宜兰、花莲，还有台东、兰屿、绿岛跟屏东的风雨呢，将会是最明显的。另外，在峡管效应的影响之下，西部的风力也会增强。但是这几天的天气主要呢，还是东北季风的影响是最大的。中南部地区降雨不明显，但还是有民众拍到罕见的彩虹云。七彩光芒照映云间，南投有民众拍到高山云层中出现彩虹云，而且云的形状乍看之下，民众觉得神似，因而仰望天空。确实很少见的，第一次遇到一大圈的一个七彩，好像一个仰望的一个小 baby 这样，眉毛、鼻子那一些都很清楚哎。不过这样的好天气，接下来可能就会受到台风影响。今年第14号台风小犬，气象署在周日下午预测的路径有往北收的趋势，预估最快周日清晨就会发布海警，也不排除有发陆警的几率。北偏如果越明显，对台湾影响就越大；北偏不明显，对它的影响就越小。这部分可能在明天可能大致上结果就底定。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表示，路径差一点，风雨感受就会差很多，也特别呼吁宜花东、基隆、大台北、恒春半岛这些地区，无论台风怎么走，都会有持续性的大雨，连日累积下来会非常可观，请做好准备。气象专家彭启明也分析，台风暴风圈可能笼罩的范围，大概台湾的南部呢，大概都会被暴风圈所扫到，大概等于是说，大概在花莲、台东。甚至说到中部尤其是云林、嘉义以南，可能都会被这个暴风圈所扫过去。而天气风险公司也发文强调，台风相关环流对宜花东、兰屿、绿岛、屏东影响最明显。尤其周二随着台风接近，受到台风的风场及海峡峡管效应影响，西半部也要留意强风，民众不能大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